针对新庄区中央路和中港路口两侧雨水下水道人孔盖，一旦有车子行驶经过这个地方，就会出现噪音问题，令人不堪其扰。当地里长黄永昌在接获附近民众反映后，前往现场了解状况，并向区公所说明发生主要的成因。这个路口因为紧邻我们的从化区，那时常有重车出入，我们的人孔盖已经遭重车时常的碾压，已经变形落差，那会发出噪音。附近的居民苦不堪言。有关中原林办公处所反映该路段造成人孔盖变形松脱现象，如何改善？区公所做出了回应。针对里长反映因后，那本所已经会同里长到现场做了解。那其原因就是因为我们调整加固后，那经过车辆反复的这个碾压震动的影响，那说有一部分松脱的现象。那本所在今天这已经派员去做调整加固，后续也会加强来做巡检避免异音的产生。经里长邀请公所实地会勘之后，公所也很关心我们居民的安宁以及用路人的安全，允诺我们要尽速来改善这一个人孔盖的落差问题，以维护居民以及我们用路人的安全。至于里长建议能否进行下埋方式，避免事件再度重演，区公所表示，因为该路段为重要干道，如果工程师做恐会影响到车辆的通行，加上又经常有下水道清疏需求，所以暂时不考量进行下埋方式。不过后续将派员加强巡检，以避免异音问题产生。记者黄佑贤新庄报道。